家都有这样一把椅子，会不知不觉地找出衣服，只穿过一次的，不太脏也不怎么干净的衣服，慢慢地将你家霸占。他们的名字叫做隔夜衣。To wash or not to wash? That's not the question. 西门子超氧空气洗，无水轻洗涤，拯救隔夜衣，把家还给自己。西门子超氧空气洗，微博搜索“会长衣服的椅子”。